青藏高原的劲风里，内蒙牧区的草原上，牛粪、羊粪不再是随手丢弃的废料，经压块机压制成高密度燃料块，成了燃煤的优质替代款。热值扎实，燃烧稳定，精准适配牧区取暖、做饭等日常用能。就地取材省成本，清洁环保无污染，既解决了牧区固废处理难题，又让取暖炊事更省心。妥妥的牧区绿色用能好选择。